太极拳的谚语，你都听过吗？一，蹬脚不过膝，分脚不过腰；二，关节不松，揉进不来；三，拳无拳，意无意，无意之中是真意；四，外练筋骨皮，内练一口气，腰自蛇形，腿自穿，周身运动走螺旋；五，光学不练功难精，光练不学意难通；六，拳打万变，神理自现；七，由之熟而见物懂尽，由懂尽而皆己深明；八，练劝虚明理，理通拳法精；九，脚踩泥两手滑圆；十，打拳不掉腿，必是冒失鬼；十一，练武不活腰，终究意不高；十二，独练时无敌似有敌，应对时有敌似无敌；十三，要想劝练好，必把圈练小；十四，无处不是圈，无处不是拳；十五，不怕千招会，就怕一招精；十六，手是两扇门，拳平腿踢人；十七，肘不离肋，手握离心；十八，拍合玉石，即为拳精；十九，太极本自然，人亦莫强求；二十，远拳近肘贴身靠；二十一，初学三年，天下去的再学三年，寸步难行；二十二，遥送客走，化作帅府；二十三，拳可慢，不可制；二十四，劝以眼为尊，眼为先之苗；二十五，拳技以沉着为本；二十六，大人如拥抱，手到不要到，不到身要拥；二十七，手随身动，不随身缓，风转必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